康巴，中国三大藏族聚居区之一，横断山山河的夹峙让这里四季云海，冰川纵横，成为曾经远离朝代更迭的神奇秘境。这里的男人天生就是战士、商人、美男子，极致的自然环境塑造着极其豪横的野性和精美的外形。丁真的故乡就在这里，茶马古道、丝绸之路编织着甘孜之美。这一次，雷店长将深入这片传奇的康巴地区，寻找丁真和他的伙伴们。理塘隶属四川省甘孜藏族自治州，4000米以上的海拔高度让这里被冠以天空之城，形成了海拔最高的聚居区千户藏寨，318国道也在这里穿境而过。向往远方的人们带来的多样文化在这里交融，古老的乐通古镇形成了信仰与新潮生活的碰撞地。大家好，我是冒险雷店长，此刻呢我在世界上海拔最高的一家咖啡馆里面，你们猜猜我在哪儿？没错，我在理塘。最近丁真火了，让我们认识到了他的老师和他的朋友们。那么这次雷探长呢来到了理塘仁康古街，想邂逅一下，能不能见到这些有趣的朋友们，跟着我一起出发吧。现在雷探长呢绕着这个仁康古屋呢绕了一圈啊，这个整个一圈呢是一条转经道啊，所以说当地的人们他们是环绕这个仁康古屋呢绕了一圈，非常虔诚啊，顺时针绕，仿佛穿越了时空来到了这里。哎，这边有一个理塘康巴人博物馆，大家看，要不然我们进来看一看啊。你好你好你好，那您是？我是这里经常跑堂的吧。你是雷探长吧？啊，我是我是，我看到过你的节目。这个房子有200年的历史，200年历史了。对，因为传统的这种房子，它就是泥巴跟那个细石，细石建的、啊，就这种。你看它的鹅卵石，为什么是鹅卵石？其实理塘是草原，向下挖就是鹅卵石。鹅卵石啊，因为过去这里是大海，就是它在袖内交易。袖内交易，在袖子里面不能让大家知道它的价钱。价钱。现在买卖虫草还这样做。这些全是我们从老百姓那儿收的老物件。藏医的解剖学很发达的，所以过去开颅开胸的手术也是有的，在吐蕃时期就已经有了很多的这方面的一些人体解剖学啊，这方面的记载，一个书叫《四部医典》啊。哇，你们这边理塘这边的女士的这个造型还挺别致啊，是不是有点 fashion？ 这个叫嘎乌河，男孩子也有。嘎乌里面放的是护身符，这些所有的蜡像都是找真人的样子做的，所以你在理塘碰到他们不要害怕。这个在挤奶是吧？对，你看他的母亲在给他编辫子。辫子啊、这个是个羊皮的鼓风机，你看它这个是一个洞，你看这个洞是猫窝。猫窝就猫就不会冷着是吗？对，以前猫的话就是、也是帮家里面除老鼠。早就听说乐通古镇有一个行走的表情包，撞上它绝对带你穿越。没想到正是站在我面前圆圆脸的高老师。此刻他正顶着头上逼仄的房梁，对着蜡像如数家珍，光线挤进窗缝变得昏暗，屋外的声音在这里被隔绝，那些祖辈记忆中才存在的生活方式在高老师的诉说下再一次重生。这里有很多的词条，这是 dream 梦想，来放进去。你真的为你的理想付出过吗？或者你把你的理想带进现实里并为此去努力过吗？那你就是天方夜谭，就是光空谈理想而去逃避现实，去努力没有任何意义。眼前的女子突然闯入，理直气壮地质疑着我的梦想。她是谁？哪里来的底气？一切都要从半小时前说起。现在雷探长呢来到了318旅行记忆微博物馆，外观就是个藏式结构，哇，真的是太漂亮了。哎，一进来除了这个藏式的三层小楼之外呢，还有很多这些手工艺人在这做纺织。哇，这些手工艺人他们做的特别娴熟啊，而且哇，已经织好的这一部分就特别漂亮，有点像是我们生活中所看到那些毯子呀、
靠垫呀、啊、经常用到的一些图案。哇，你记得好快啊。您是这老板吗？是啊，不能称之为老板。哎呦，哦，老板是个美女老板。哎，这边都是什么毛啊？这些？这个是羊毛，就是咱们本地的羊毛。这是我们礼堂的甘孜州非遗，呢热。它这个翻译过来的汉语是羊毛藏毯的意思。羊毛藏毯的意思。对，可以体验一下。哦，就是我来织一个是吧？对啊。啊，好呀，好呀，好呀。不会弄断吧？哦，这样子，哦，就弄到下面了。嗯，我突然想起了那个木兰，那个唧唧复唧唧，老雷当户织，是这样吗？就哎，像我这样，要多一点，要多一点啊，使劲，使劲，对，使劲。哦，是这样吗？哎，啊，放下。嗯，哦，这个线，这样，另一个，是这样，是这样，肯定得是这样。老板给的鞋子，老板给，就现在冬天到了，老板给他们鞋子，然后给他们衣服啊，裤子啊，那些裤子啊都给啊，都给。哇，这个3018旅行记博物馆的老板真的是有一颗温柔的心。老板是叫什么？叫孔二是吗？孔老师。孔老师啊，嗯，孔老师。嗯，孔老师。求求阿弥陀佛，阿玛嘎拉杰雄。作为这家博物馆的主人，孔二是当之无愧的318精神代表。15年前，他追随援藏外公的足迹，只身顺着318来到礼堂。馆内所有陈列都是他15年间的积累。他还利用创新的呢热，换来了一群藏族阿妈的衣食无忧。哇，真不错、啊！这有一些就是样品，样品是就是每一个娘娘、每一个阿妈都是故事啊。娘，即便是先说娘娘是什么，就是阿姨，是阿姨，就你们这叫娘娘。嗯，对，她的配色虽然不很好，但是她充满了，这是她第一个作品，她的故事，就是我们希望记录跟着我们的这些阿妈们的成长，她们从刚开始的忐忑、自卑，因为她们都是牧区来的，就是没有读过书，之前就是靠挖虫草、松茸为生，直到。就是开始参加我们这个项目，然后大家一起去编织，去把它走向市场这个产品，记录了他们到今天。你看刚才就是咱们一起玩已经很自信了。哦，对，是的，是的，就是扶贫先扶心。此生必驾318，短短七个字汇聚着无数人的胆识与向往，沿着北纬30度征服5000米海拔，只为5476公里上邂逅的13座雪山和幸会的25座城市。黄昏来袭，庭院里的纺织架停了下来，而此刻古镇的另一头，一场郭庄盛会即将拉开序幕。我想我会永远记得雪域之巅的这场舞会，男人和女人连臂踏歌，就连空气都混合着酥油茶与咖啡缠绵的香气。当新一天的晨光洒满礼堂时，千户藏寨还未从沉睡中苏醒，昨晚欢闹的记忆还在我耳旁环绕。突然，一个声音由远及近回荡在藏寨上空，空灵悠扬，直击心脾，就好像穿越了世纪的召唤，指引着我去一探究竟。门口有个美女，哎，啊，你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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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欢迎你到我们梵音馆来。哦，这是梵音馆啊？对对对对，这里面是主要是什么内容呢？体验声音。哇，原来这是一个博物馆啊！啊，对对对，是个博物馆。这一刻，闭目聆听喜马拉雅之声。你们知道什么是梵音吗？梵字儿，这个梵音啊，它以前是来自于印度的。印度人呢，除了练瑜伽之外，他们讲究冥想，听着梵音，然后练着瑜伽，啊，其实也是一种人和自然和谐共处的一种状态。你叫什么名字？我叫当拉。当拉，你听的有什么感觉？听梵音？听不懂。听不懂啊？嗯。虽然我听不懂，但是我好想让大家来感受。哪年出生的？我也不记得。你也不知道啊、哦、来，我帮你敲个鼓，让你唤醒你的记忆吧。想起来了吗？哪年出生的？
2004年。这是做什么用的铃铛？经常都在马的身上。我还发现一个细节啊，就是这个门铃中间这个芯儿是用小牛角做的。嗯，真没想到这个梵音馆里面的这些声音真的是太多了，它记录了礼堂这数百年间的所有声音，是吧？嗯，穷来的东坡地穷难难的穷心大哥扎西的雷秀扎西的雷秀。世间安得双全法，不负如来不负卿。听着耳旁空灵的梵音，让我不得不想起与李唐有缘的仓央嘉措。不知这位雪域高原的伟大诗人，在踏上归途的那一刻，他是不是在青海湖边眺望了那遥远的李唐？此刻的练长呢，来到了仓央嘉措微型博物馆，这是一个二层的藏式小楼啊。仓央嘉措呢，大家了解的都知道他是这个诗人，那么他的很多诗篇呢，都在这个博物馆里面收藏着。那么我们去看一看吧。现在刘院长来到仓央嘉措微型博物馆的一楼啊，我们来一起来看一看啊。哎，这不高老师吗？哎，你好，你好。哎，刘院长。刘老师，你好，又见面了，又见面了。对对对对对。哎，这个馆，你在这做什么呢？我经常在这儿晃悠。那这样吧，你给我们讲讲这个馆吧。嗯，行行，有一个四壁白观音。啊，它是一个以唐卡的这种技法来画的，它是一个未完成的唐卡。仓央嘉措是在23岁的时候圆寂的。我这个未完成的唐卡其实就是一首诗的意思。这个馆我们是提倡它的一个人性，人性降低一个神性啊，就是他的诗歌能够把我们拉拢到一个就是人与人之间一种和谐的一种关系。像我们这个帷幔，它其实也是有意思，它那个红色代表的是历史的厚重，就是拨开历史的迷雾去见真正的仓央嘉措的意思啊。柳树爱上小鸟，小鸟爱上柳树，它讲的是一种不为世俗所认可的爱情。只要情投意合，摇音就是一种，就是一种凶猛的一种情类，无迹可乘。你如果把爱情的东西，你问再提升一下，你爱上的东西是你的目标。对，这是最早的白鹤少年。白鹤啊，请把双翅借给我。他其实，他是只羡慕鹤的飞翔本领。飞翔本领，并不是说，你一定要把你的双翅，我借了我还要还给你的。不会远走高飞到礼堂，转一转就飞回。对，一般有的说转山转水转佛塔。你比如说像这儿有一首诗也挺有意思，就刚才我们讲的这个。入夜去会情人，破晓大雪纷飞，足迹印到雪上，保密还有何用？如果放到现在大数据时代，就告诉你的是雁过必留痕的意思。那我们所有的这些词全部是藏中英三种。藏中英。对对对对。爱的话是干，就是干。干干干。比如说我爱你，就拿敲了干。拿敲了干。拿敲了干。透过诗幔，我感受着高老师阅尽繁华后的平静。纯白的诗幔记录着仓央一生的纯美情话，也延续着高老师与丁真之间的师生之缘。那一刻，我仿佛看到了一个懵懂的学生对未知世界的无限憧憬。走过古街，我跟随转经的人们一路拂过经筒，沿着他们习以为常的必经之路仔细观察着。微桑的烟雾缭绕着我的视野，让眼前的古镇若即若离。我相信礼堂的年轻人也会经常光顾仁康古屋。我顺时针环绕古屋而转，遵循着400年来不变的传统。李县长呢，一大早呢从这个长青村科尔寺出来之后呢，我要环绕长青村科尔寺呢，从左到右呢这样顺时针的绕一圈，这样子呢才能够圆满哦。所以说呢，当地人告诉我呢，我可以捡一块小石子儿。哦，这样子走到山顶呢，把这个石子呢放到这个玛尼堆上啊，表示呢我呢环绕了一圈。很多当地人呢，他们非常虔诚的环绕了这个长青科尔寺的围墙呢，在这里诵经。山风吹来，一派宁静的感觉。据说呢，在这个东山顶上呢，可以看到整个礼堂的全部风光。嗯，也好。刘县长呢，不但能够顺时针的来转转经，同时还能够看到最美的风光。当我终于爬上山顶，把寄托着心愿的石头放上玛尼堆的一瞬间，身后突然响起一串清脆的铃声。
这上天的暗号来得猝不及防，我猛然转身，看到远处山岗上一位少年正款款而来，一青一白两匹小马相伴左右，少年那独有的标志性笑容让我几米开外就一眼认出。丁真，丁真，丁真，你怎么在这呀？我在这里工作。哎，你怎么在这工作？您看，哎，我看一下。丁真，珍珠，高原生态环保监督员。哇，你现在是监督员呀？对。哇，你呢？哎，我来玩，因为玩是我的工作呀。我欢迎你啊！听说你现在可是这个礼堂的形象大使。哎，你们礼堂都有哪些好玩的地方呀？有一个好玩的，我带你去。不会骑马吧？对对对，你会吗？真要骑马？哎呦，男人怎么能不会呢？转山之路竟然偶遇丁真，这突如其来的相遇让我顾不及思索事件的来龙去脉，究竟是偶然还是必然？毕竟我更好奇的还是丁真想要带我去哪儿。这个就是珍珠吧？对。哇，大家看，这就是这个丁真的这个马珍珠。哎呦，我来摸一下，哎呦，摸一下，我来摸一下这个肚子。哎呦，哎呦，哎呦，他不高兴啊。生气了。他生气了。哎呦。珍珠，珍珠，你是不是不想努力了啊？哦啊，还点头，居然还点头！你不想努力，你也不能表现出来，知道不知道？还有你个肚子像饺子一样，你减减肥了，知道不知道？知不知道？哦，不知道。行吧，行，不知道就算了。那个啥，丁真，那我们怎么走呢？你不会让我骑这个马吧？对。啊，这个马可比珍珠要高，高十公分！天哪！眼前的山地小马，人畜无害的可爱模样，让我忽略了他们也是草原驰骋的赛马，不知道我这个来自平原的冒险家是否能驾驭得了。我来牵吧。啊，你来牵啊。哇，丁真来牵了。哇，那种累，累的，哎呦，我累的是一把鼻涕一把眼泪。雷探长，从来不惧艰险，这马有多危险我都要骑。哇，好幸福的牛啊！牛牛，你们好，你们好。哎呀，牛要走了。到了这个春天，你的都是绿颜色，是不是？很绿啊。丁真的家乡真的是特别美啊。哇，大家看，我们现在东山顶上，下面就是礼堂的整个这个城市的面貌啊。大清早，一轮金色的朝阳照在这个长青村科尔寺。哎，丁真，你看你们礼堂这么美。像在300多年前，仓央嘉措曾经留下一首诗，叫做《洁白的仙鹤》，你记得吗？记得。哎，这首诗最后又变成了一首歌，这歌好像这样唱的啊。夏季中春嘎布，秀珍阿拉亚东，大地中拉蒙住，里汤过你来哟。他人就来蒙住雷汤过你来哟。想要跟上丁真的速度，就要先征服他的马。为了不惊扰转山的村民，我们一路翻过山坡，尝试第一次上马。也许是我身上的冒险气质真的征服了这草原上的精灵，我顺利登上马背，完成了第一个考验。于是丁真告诉了我此行的目的地格聂神山。泡过温泉吗？我泡过世界各地的温泉。你泡过礼堂的温泉吗？什么？你们礼堂还有温泉？有。啊，在哪儿呢？哇，是泡什么？是泡脚吗？泡脚。泡脚？那夏天也泡吗？泡。夏天也泡。当地牧民都在这泡温泉啊，对身体特别好啊。你看，一些小朋友们都在那边，也就是你泡温泉，他们会看着，是不是很有意思呢？其实我知道呀，温泉呀，一般呢都是在这个地下呢有这种地壳运动啊，岩浆运动之后呢所产生的一些比较热的这种泉水。哎，你闻到什么味儿了吗？一股味道是吗？
对，是那种硫磺的味道。今天已经脱了这个鞋了，雷校长呢，我也把这个鞋脱了。哎呀，哇，很好哎，丁真啊，这个知道吗？其实洗温泉对身体特别好，尤其像一些骨头里面特别有寒气的话呢，一洗温泉呢就会把这个寒气散发出去。这个温泉的水啊，不是想象中的90度、80度，我以为很高呢。其实这个水温感觉也就30度、40度啊，就感觉刚好能跟人的体温很接近啊。丁真告诉我，在广袤的毛亚草原上，有着43处高山温泉。我们正是靠着草原上漂泊的白烟，寻找到凛冽冬日里属于我们的私家温泉。据说人们还会在泉眼热气旁伴着牧歌，以半用半祭的方式享用美食，以此感谢上天赠予礼堂万物生灵的这份厚礼。我们来吃点东西吧。好啊。去哪吃呢？去这边。去那边啊。好，我们走。丁真，你看我带来了什么？看，这是这个盘子啊。哎，然后呢，你最爱吃的这个青稞爆米花，还有很多水果，是不是非常丰盛呢？对对对。哎呀，都在这儿。哇，看，我还带来了饮料。哎，你好，好聪明。来，我给你倒一碗。哇，太香了！来喝，谢谢，不用谢。来，丁真，来吃一个，谢谢。哇，我觉得这个地风景太好了。你们这虽然是现在是冬天，但是呢，还是有很多可以享受的地方。嗯，好吃，你尝一尝。好吃，哎，好吃藏语怎么说？Himbori。以后也可以学英语。苹果是 apple。嗯，将来你想去很多地方吗？去玩吗？不想。你就想在礼堂吗？的确这样挺美的。今天你带我来游玩礼堂，我特别开心。我想将来也去带你去很多地方去看一看，或者带你在中国大地上走一走，好不好？好吧。我也在上海生活，下次来上海找我玩。我们今天就以水代酒，来干一杯。很高兴认识你一个小兄弟。谢谢。丁真，风太大了，要不我们起来活动活动，跳个舞吧。啊，我来，我给你再跳个舞。通过和丁真的接触，我发现丁真真的是一个浪漫天真的男孩，见到外乡人会让他略显羞涩。我试图调动起他身上快乐的细胞，邀请他加入我的舞蹈。我相信彼此间的拘束会慢慢溶解。好，谢谢，相信的嘞。丁真有没有觉得特别冷？起来，活动活动。你会跳什么呀？我会跳锅中。那你教我吧。好，来。怎么跳？啊！哦，一二三，啦啦哩哒。哦，这脚要踹一脚啊！你要我明白了，左脚踹，左右左踹，右左右踹。夏季匆匆嘎波秀静阿拉亚东大人就那梦中你看过你来哟啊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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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快捞上来，我们走吧。走。哦呀，哦呀，嗯。走。夏季种种嘎布秋季嘎拉亚多大地用拉蒙族里头过你来哟啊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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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雷汤过你的哟雷汤过你的哟夏天再来吧看看摩亚草原遍地的花还有白海洛一样的山暑期外卖我们还隔着许多山你们想要了解我真的不太容易夜念升起时可以照亮整片草原我想带你们去看那座山头的经幡其实纯真是讲一个人心地好没有坏心眼好比小孩子不听话不代表不纯真纯真是一种心灵的选择和相貌职业无关田野的定义也是明媚灿烂自由顽强而不是不染尘世高原的孩子早早撑起家庭重担放牧与狼群为战伴着星星穿着胶鞋上山挖虫草冰天雪地给探险者拉行李做向导田野的那个野字就是高原的个性和丁真的接触让我感受到正因为甘孜的开放包容和康巴人热情的生活态度才孕育出这般清澈的田野魅力我们的冒险之旅又将开始康巴汉子自古就被誉为藏区美男子他们热情爱打扮会经商更讲义气下一集雷探长走遍甘孜寻找女性心中最美的康巴汉子走进康巴的男人世界